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黑。这两天呢，烟台又来了大雪，我的天！让小伙伴们看一下，这个雪呢是一阵一阵的，而且烟台的雪呢是出了名的横着刮、横着下，可能是由于海风的原因啊。我的天，你有点睁不开嘴了。而且昨天晚上的时间呢，这个台子上面已经下了厚厚的一层雪啊。可能小伙伴们现在看呢依然不是很直观啊。正好呢，我们来了一个模特，邻居不知道从哪儿过来了哈。邻居哎，邻居在雪地里真的是颜色非常的漂亮和妖娆哈。哦哟，小黑呢也特意带了一位我们非常活泼的一位小嘉宾，来替我们小伙伴来看一看这场大雪。出来吧，就是你，就是我们的小刺头同学哈。刚刚在家里面喂饱他了哈，吃饱了喝足了，带他来出来看一看雪。身上，哎呀，还挺暖和的。来，出来看一看吧。那他的邻居，邻居哥哥在这里哈。啊，这边呢正好没有猫咪踩到，我们让小刺头去探一探路。嘿，看，哇塞，这个雪真的还是蛮厚的哈。哎呀，怎么样，小刺头？感觉现在怎么样？开不开心？小刺头上厕所。小刺头标准的姿势就是见到雪就要挖个坑上个厕所哈。啊，偶尔出来要让他们见一见雪，要不然在家里面待的可能都怕冷了。这在农村怕冷怎么还行？小黑感觉这个嘴已经瓢掉了，我的嘴已经瓢了。今年的雪真的是比去年大的太多了哈。哎呀，猫咪们也有的玩了。邻居这段时间呢，专门专注于养膘，就是为了应对这个冬天寒冬。我们看这个小刺头又开始，哎呀，在那挖上坑了哈埋上雪了。专业的姿势，哎呀，快点，处理完你的个人问题，我好把你带回家去，咱们好快去暖和。刺头哎，小刺头，邻居，快，完没完事啊？完事了，咱就回去了。在家里面待着的他都不去厕所了，出来赶紧解决一下个人问题才好。不用埋了，天哪！等一会儿我铲吧，等着雪停了我上面来铲一铲，你不用埋了，快过来，刺头过来，走了，走咪咪，走快走，开路一马死。哎，似曾相识的场景。这一会儿功夫出来，这个手感觉就要冻掉了哈，要慢一点下。快走吧。来进去吧，邻居。这会儿呢，真的是又开始下上雪了哈本期的视频呢，小黑就给小伙伴们录到这里了，让小伙伴们看一看烟台的大雪，哇，冻死我啦！下期见喽，拜拜。